制一下，不能让这个面团太稀软。如果说太稀软呢，发酵比较快，咱们在使用的时候呢就比较麻烦，很难操作。所以在加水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感受一下这个面团的硬度，不能让它过于软，这样咱们后面的操作就比较顺畅，做出来的披萨饼也会比较好吃。大家可以看，咱们加水之后，这个面团搅成这样的絮状，一定要让它稍微偏软一点点，然后咱们揉面的时候呢很好揉，这个面团就 OK。 但是和好的面一定不能沾手，你这个面团呢一定要让它表面干干爽爽的，你摸上去呢不会粘。然后是把面团揉好之后，一定要这样摸一下，尽量不要出现窝水，让它表面比较光洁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再一个呢就是它的硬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咱摸上去呢非常的稀软，像这个状态就是 OK 的，但是不